在台东旅居的第3天，我画下外面有下雨吗？在台东旅居的第3天，我画下台东蓝的样子。连续每天更新影片，画下风景，也画下生活。在台东旅居的第3天，我画下台东蓝的样子。连续每天更新影片，画下风景，也画下生活。订阅这个频道，也难得每天都更新，就像订阅一段旅居创作日记。我在台东，我与女儿旅居创作半个月，每天画速写、剪片、相片，把看到的光、风吹过的声音，要不要换你？全部都记录下来。干嘛要换你吗 ？Hello， 我是灰白色。我今天第一次挑战，就是吃完早午餐，然后边走边拍。后来我发现真的超不适合，因为我不是网红，我是巷边手作老师，所以我发现我不适合这样边走边拍，因为刚好麦克风也没电，然后这样走啊边讲。对我来说难度很高，因为声音会变小声，因为不知道会不会吵到旁边的人。不过我还是挑战啦，只是这样子听起来好像整个效果没有很完整，不知道你们听不听得懂。好啦，反正就是挑战，每天都会拍影片。那剪片的话，昨天比较长剪不完。今天这个早午餐挺好吃的，叫玩玩冰箱。再见啦，明天我还会更新下一段。如果你也喜欢真实又缓慢的创作生活，我今天第一次挑战，就是吃完早午餐，然后边走边拍。后来我发现真的超不适合，因为我不是网红，我是巷边手作老师，所以我发现我不适合这样边走边拍，因为刚好麦克风也没电，然后这样走啊边讲，对我来说难度很高，因为声音会变小声，因为不知道会不会吵到旁边的人。不过我还是挑战啦，只是这样子听起来好像整个效果没有很完整，不知道你们听不听得懂。好啦，反正就是挑战，每天都会拍影片。那剪片的话，昨天比较长剪不完。今天这个早午餐挺好吃的，叫玩玩冰箱。再见啦。